Hello，小姐，那你的手表修好了，那先帮你测一下功能。那现在看一下外观，基本上应该都没什么大问题了。好，那我们测一下荧幕。那这个表冠旋转的部分都正常，都没问题的。好，那我们来测一下我手滑到哪里，它的荧幕就会跟到哪里，就非常的顺，没什么大问题。那我们来测一下手写好了，随便选一个，A B C D E F G。好，基本上都没什么问题。触控的话，左滑、右滑都是 OK 的。对，你回去可以用用看。那长按是 Siri，那现在因为没有连到你的手机，所以它应该是不会有动作啦。好，那这个按2下是 Apple Pay。好，那有出现 Apple Pay 就代表说功能一切都正常，因为有些店家他换完荧幕以后 Apple Pay 会不能使用。那我这边的话是不会有这问题，大家都正常。好，那么回到桌面。那像这个左滑右滑，它也可以更换你的桌布。那我们有个最方便、最快速的就是预览，就是手指重压，它可以预览更多的，就是比较快速啦。你可以不用这样慢慢，这个就点一下就好了。对，你就回去用看吧，有问题的话就跟我们说。好，那就到这边喽。